自己救啊！啊！哎，这儿，那儿。哎。啊，这就走了。哎呀，这一顿又吃饱了。啊，成功的骗了一顿吃的。哎，老开心了。哎呀，哎，老开心了。都白吃我们家这么多天了，都不让摸一下。小刘海来了，我就喜欢外边喵喵喵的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小刘海。上个月25号的时候我们走的，然后昨天我们才回来，快1个月了，他就一直在这边等我们。如果是我20岁的时候遇到他，我可能会跟他说：“小猫咪加油呀！我们都会有更好的未来。”现在我30岁了，我想我可能可以对他说：“小猫咪来呀，我养你呀。”